着呢。我们今天出发去干嘛？红炉马拉松。我们今天呢去参加这个红土马拉松，幼儿园马拉松。对，我们今天是要走10公里哦，10公里，看看我们能不能坚持下来，好吧？有没有信心？有。加油！谢谢啊！啊！来，不管是走，大家注意，好，你拿下面红色部分。我这是什么感觉？很激动啊！不管第几名哈，知道吧？好，谢谢。走，还有很多的路要跑啊。这个路目的就是让我们学会坚持。好，这里可以停几秒钟，慢慢跑啊。那不能骄傲，我们后面还有9公里，现在才1公里。想走就跟我说，老龙城。直走，前面右转啊！走，好，跑起来了，现在5.66公里，1个小时了。第一个，走哪边？怎么样感觉？还 OK 吗？加油，给你带。好。加油，要不要输？你要吃啥？你刚的。耶！好，加油！第几啊？我看看，拍个视频。哦，第7了。好，等一下。还有三个点，走，加油！我们来到了方远大酒店，第7公里了。你跑过人生最长的马拉松了，是吧？对不对？你最长跑过多远？啊，6公里啊！那今天已经破纪录了。我觉得挺超乎你的想象的。哎呦哈，
最后就是靠坚持了，腿是一点力气都没有，但是还是脑子里面还想给他跑完，对吧？毕竟我们现在是第一名，是不是？没有对手，所以我们自己就是自己的对手，好吧？加油！我差点走那边过了，对对对对，八公里的，好，八公里，继续加油，最后两公里，走。所以我们要坚持自己的节奏就好了啊，不用管别人。加油！加油！靠边！哦，快九公里了，现在九公里了啊！好，谢谢，走。脚有点脏了，我也有点。没到最后时刻，可能突然窜出来一个人，跑得比你快呢，是不是？有点累，稍微走两步。怎么样？感觉还能行不？棒！棒棒棒！棒棒！来，先不要庆祝啊，我们先跑道，先跑道，最后一点点路了啊，对。前面这红色的部分就到了，啊，哼，第一个完成哦，你跑得比我还快啊！加油，慢点慢点，看看路上车，谢谢。你很重要，请你请多多我们飞翔的班助四年小朋友们发奖牌，恭喜你，谢谢你勇敢，请多多为我们飞翔的工业小朋友们发奖牌，恭喜小了。掌声送给我们三位小朋友，手机好，棒棒棒，对，说一下。怎么样？你给我分享一下呗，感觉怎么样？哇，第一排呀！哇，第一耶！啊，怎么样感觉？分享一下，什么感觉现在？啊？啊？开心。多想一点。开心。啊啊。